龙宠 TV 闹钟设置，长按闹钟设置键，进入第一组闹钟设置，按加号或者减号，选择闹钟开或者关，按闹钟设置键确认，进入小时调整，按加号或者减号进行调整。再按闹钟设置键确认，进入分钟调整，按加号或者减号进行调整。再按闹钟设置键确认，再按加减号，选择响铃的日期，按夜灯键选中日期，再按闹钟键确认，进入第二组闹钟设置。第二组、第三组以及第四组闹钟的设置与第一组闹钟的设置步骤一样。